不好意思，阿元感冒咳嗽，我怕传染给年轻人而且搞不好是他传给我的。好，开玩笑。来，这个是微量离心管，这是2毫升的。好，那他拿的时候有个禁忌哦，禁忌。跟把中。禁忌。好，它怎么样？第一个，如果现在是在室外，它不是无菌状态。如果是无菌状态，我们在里面拿。哦，那我先模拟一下，一般会这样子。或者我们会拿起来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会把它在无菌操作台里面会这样子，叠到这边，在这边键。那我们手进去无菌操作台之前，其实都会先喷酒精，洗过手喷酒精。好，那我这样子有个禁忌在这，不能用手拿。这个是还出拳的哦。如果是那种 PCR 的管子更细的话，绝对不能用手拿。好 ，OK， 结束一个。